廣州一間不受港生產企業的野煉爐，這個野煉爐胃口很大，而且不會揀陰擲食，放得入去的都是廢鋼廢鐵，其中就包括含油金屬屑。含油金屬屑是供件研磨等過程中產生的危險廢物，目前廣州每年產生含油金屬屑約30万吨。含油金属屑的处理有些是通过填埋，那我们这套工艺来处理的话，它就直接变成了这个金属原料，所以变成了钢材产品。2022年以来，广州新增含油金属屑资源化利用单位4间，全市利用规模达每年28.7万吨。而这些项目之所以能够顺利推进，得益于一系列规范的指引。广州先后印发实施了广州市无废城市建设试点工作制度、广州市无废城市建设试点实施方案及广州市无废园区建设实施方案试行等规范性文件，为建设无废城市提供了制度保障。其中对于危险废物资源化利用项目的备案形式、办理程序和技术要求亦作出了明示。我们针对鞍钢严重的含油废金属屑的豁免利用项目开展了多次论证，在运行过程当中对鞍钢严重规范化的危废管理，包括它的储存场所，都进行了相应的指导和规范。在生态环境管理部门的指导下，这间不锈钢生产企业去年8月取得项目批复，现在已经成为市内含油金属屑处置能力最大的企业。按照相关规定，企业进一步强化在收集、运输和储存等各个环节的全流程监管，委托有专业资质的运输公司承接进行运输，并且相应的运输车辆和运输人员都是专业的，必须是持证的。在储存环节，我们公司建设有5000平米的专业的储存仓库。这家不锈钢生产企业的含油金属屑利用处置项目，只是广州以制度引领、大力推进无废城市建设的一个缩影。广州7个循环经济产业园构建起焚烧为主、生化为辅、循环利用的垃圾分类处理新格局，推动再生资源回收利用体系和垃圾分类收运体系两网融合，建筑废弃物再生成为人行道路面砖、透水砖等新型生态建材，有目标、有方案，一步一脚印实现减污降碳。无废城市它本身是一项系统的工程，它是需要凝聚各方的共识，力争每一位市民都能形成无废的意识。企业践行绿色的生产方式，也是需要政府职能部门继续完善固废的相关法规政策。在全市11个区开展全覆盖式建设试点，涵盖工业、生活、建筑、农业、危险废物等5个方面，普及固体废物处理处置能力短板。以建设无废城市作为重要的目标，广州着力根本上解决自然瓶颈，打造新型的城市绿色发展模式。